大家好，我是杰杰。今天我听村民们说，村子里面好像发生了什么奇怪的事情。哇，好神奇啊！这是什么东西？杰杰，快点离我的彩虹基地远一点，我可没有允许你靠近我的彩虹基地。麦琪真的是你吗？你在这个基地里面做什么？为什么不叫我一起进去玩？杰杰，这是我的彩虹基地，要是你进来的话，我们两个就只好战斗一下，看看谁更厉害了。我建造这个彩虹基地只是为了一个人在里面待得更舒服，所以我肯定是不会让你进来的。 这可是我的彩虹基地，麦琪，要是你不想让我进来的话，我就将你的彩虹基地给毁掉，然后将你踢出你的彩虹基地。呵呵，杰杰，你凭什么这么做？这可是我的彩虹基地，只有我才有这个权利允许别人进来，还有踢别人出去。可是我是你最好的朋友，你居然不邀请我，你实在是太可恶了。好吧，这是你逼我的，朋友们，这是没有办法的事情，我必须要将麦琪的彩虹基地给摧毁掉。现在我就到我家里面去拿我的武器。 我要让麦琪知道不邀请我去他的彩虹基地是一个很大的错误，因为现在我要去将麦琪心爱的彩虹小基地给摧毁掉。我倒要看看麦琪到时候会不会后悔。我也没有办法，因为我想要进去看看这个彩虹小基地是什么样子的。姐姐，你想都不要想，就凭你还想摧毁掉我的彩虹小基地吗？并且你现在还变小不了，我是不会给你那个变小的特殊装置的。麦琪，快点出来和我光明正大的战斗！难道说你要缩在这个彩虹小基地里面什么都不做吗？ 我觉得这真的很搞笑。你居然偷偷的搞到了一个这么好玩的彩虹小基地，却不告诉我。平时我有什么好玩的，我都会和你分享，要不是村民和我说的这件事情，我还被蒙在鼓里面呢。我才不会告诉你呢，杰杰。你总是偷我的饼干吃。现在我将饼干全部都藏在这个彩虹基地里面。什么，麦琪，你是不是搞错了？我没有偷过你的饼干。杰杰，我不是和你说了吗？我想一个人待会，你就不要在这里烦我了，可以吗？可是麦琪，你现在的行为真的不像是我的好朋友。为什么我的武器没有用？ 你的彩虹小基地到底是什么材料制作的？怎么什么武器都打不破它？哈哈，杰杰，是你自己太菜，拥有这么强大的武器却打破不了我的这个彩虹基地。可恶的麦琪居然还在嘲讽我！不行，今天不将他的彩虹小基地给毁掉，我誓不罢休。我要想个办法才可以。刚刚我已经试过了我所有的武器都没有办法将它摧毁，或许我应该使用某种魔法才可以。杰杰，你想都不要想，就凭你箱子里面那些武器还想打败我？ 好吧，看来武器是真的不行。或许巫师那里能有某种魔法可以让我变小。我现在就过去找他寻求魔法。我只有变小才进入麦琪的彩虹小基地和他战斗才有可能获胜。我一定要将麦琪给打败，然后再将他的那个彩虹小基地给毁掉，这样麦琪就没有办法嘲笑我了。哇，朋友们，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为什么村庄附近出现了这么多的僵尸？我要去问一下巫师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顺便问一下我要怎么做才可以变小。希望巫师可以赐予我这种力量。 这样我就可以和麦琪去对抗。你好，巫师，我需要获得和麦琪一样缩小的能力。你有什么办法帮助我吗？我当然有办法帮助你了，但是你必须拿出什么东西用来交换。这些僵尸让我感觉非常的困扰，要是你有办法将他们全部都解决掉的话，我就答应你刚刚说的事情。我现在年龄已经很大了，所以不想将时间浪费在他们的身上。所以说，巫师，这些水晶是从这些僵尸的身上掉落下来的吗？那好，巫师，我们说好了，我将这些僵尸全部都摧毁掉。 你就给我那种可以缩小的能力，不过你要小心一点，因为这些僵尸都非常的危险，还有强大，这些可不是什么普通的僵尸，你一个人对付他们的话可能会很困难。好了，朋友们，我们现在去打僵尸吧，我有很强大的武器，我相信这些僵尸很快就会被我给摧毁掉。很好，就让我来看看到底是这些僵尸厉害，还是我的武器厉害。我相信这些僵尸在我武器的轰炸下是不会坚持太久的。 似乎将这些僵尸消灭掉之后，他们身上就会掉落下来一种特殊的水晶。有了这些特殊的水晶，我就可以拿着他们到巫师那里去兑换缩小药水了。希望我可以顺利的完成这一切，因为到时候我就可以利用缩小药水缩小进入麦琪的彩虹小基地和他战斗了。等到打败麦琪之后，我就将他的那个彩虹小基地给毁掉。麦琪这次的所作所为实在是太可恶了，真的没有想到作为最好的朋友，他弄到了这么好玩的彩虹小基地，居然不告诉我，而且他还要一直的嘲笑我。 这简直就是一种背叛！我要让麦琪再也笑不出来。不行，这里的僵尸实在是太多了，我可不能让他们将我给包围起来。要是我被他们包围起来之后，我会有很大的困难。好了，我已经收集到了很多的那个水晶碎片，但是想要兑换那个缩小的装置还是不够。不过没有关系，这里还有大量的僵尸，我想将他们全部消灭掉之后，应该……我相信等我将这些僵尸全部消灭掉之后，我就可以收集到足够的水晶，然后我就可以得到那些神秘的缩小力量了。要是我缩小之后，我相信麦琪一定会很惊讶的。 因为如果我们两个条件一样的话，他肯定是打不过我。这里的僵尸已经不多了，我需要再努力将他们给打败。将他们打败，不仅可以得到那些水晶，主要是这些僵尸还在威胁着村庄。本来消灭这些僵尸是我和麦琪两个人共同的任务，但是他却偷偷的建造了一个彩虹小基地躲了进去，这简直太可恶了。
根本就是不负责任的表现。来吧，僵尸们，我会将你们全部都给消灭掉的。你知道你们面对的是谁吗？我可是杰杰，我是这个村庄的守护者，我会将你们这些僵尸全部摧毁掉，不会让你们靠近我们的村庄。这确实是一场很漫长的战斗，都已经打了这么久了，我真的不想一边逃跑一边战斗。那个巫师说的没错，这些僵尸真的很强大，而且很危险。这些僵尸已经所剩无几了，我马上就要将他们全部消灭，然后回到巫师那里去拿到我的那个缩小药水了。 到时候我一定要狠狠地惩罚一下麦琪，将这几个僵尸给干掉之后，我的任务应该就算完成了。太好了，朋友们，我真的做到了。现在是时候该去寻找巫师要缩小药水，然后回到村子里了。我一定要给麦琪一个惊喜，我相信麦琪肯定会很惊讶的，因为我马上就要接管他的彩虹小基地了。巫师你好，这些是你要的东西，让我们检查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工作的。芜湖，这就是我需要的东西。现在我缩小之后，我就可以进入麦琪的基地里面，然后攻击麦琪了。 这次麦琪肯定是躲不了我的攻击的。谢谢你了，巫师。那我就先走了。变小之后，想要离开这些地方确实有些困难，但是没有关系。这个缩小物品让我身体变强大不少，我可以直接从上面下来都没事。可恶的麦琪，这次我一定不会放过他。他居然还诬陷我偷了他很多他的饼干，明明就是他自己喜欢做那种事情。我觉得很有可能就是麦琪偷走了很多的饼干，然后将那些饼干全部都藏在了他的彩虹小基地里。好了，我已经到了这个彩虹小基地的旁边了。 是时候该实施我的计划了。什么？杰杰，你是怎么做到的？为什么你现在变得这么小了？这对我来说一点都不公平。麦琪，我送给你的这个惊喜，你觉得怎么样？是不是感觉很惊讶？之前你不是很喜欢嘲笑我吗？现在我就在你的彩虹小基地里面，为什么你嘲笑我了？只要将你解决掉这个彩虹小基地，就是我的了。不要，杰杰，这一点都不公平。明明这就是我的彩虹小基地，你到底是怎么变得这么小的？哈哈，麦琪，我消灭了很多的僵尸，然后得到了大量水晶。 最后利用这些水晶成功在巫师那里兑换到了一个缩小装置，所以我才可以进入你的这个彩虹小基地。这次我看你该怎么逃跑，我抓住你之后一定要好好的将你教训一顿，看看你以后还敢不敢嘲笑我。麦琪，你要跑到什么地方去？为什么不敢出来面对我？杰杰，等你抓到我再说吧，我可是比任何人都要了解我的彩虹小基地。只要你抓不到我，我就是安全的。哈哈，麦琪，就算抓不到你也没有关系，因为光是看着你在你的彩虹小基地里面跑来跑去，我都觉得很有意思。 不行，杰杰，现在手上还有喷火器和其他很多的武器，我必须先躲着他。以我现在的实力，根本就打不过他。随便你怎么跑，麦琪，反正你对我造成不了任何的威胁。虽然麦琪对我造成不了威胁，但是在这个彩虹基地里面真的很容易迷路，因为这里面的墙壁看起来全部都一样，我都快要被这里绕晕了。杰杰，这就是我这个彩虹小基地的特点。比如像你这样的敌人进来之后，很快就会被绕晕，但是我根本就不会迷路，因为这是我的基地。 我对这里的一切地方都很熟悉，麦琪，我劝你还是赶紧承认你做的事情吧。你建造这个彩虹小基地真正的目的是什么？是不是想要将从我还有村民那里偷来的饼干全部都藏在这个里面？杰杰，你怎么可以这样污蔑我呢？我才没有做过那种事情呢，我只是想要建造自己的小基地而已。但是麦琪，为什么你不告诉我呢？我可是你最好的朋友，你居然偷偷的建造这个彩虹小基地，然后住了进去。杰杰，那是因为我不想你居住在这个地方。 算了，我不想和你解释了。这是我建造的彩虹小基地，为什么要邀请你进来？好吧，麦琪真的没有想到你居然会做出这种事情出来。我平时有什么好玩的东西都会和你分享，但是这次你居然连告诉都不告诉。麦琪，不要再跑了，我们两个进行一场对决吧，这样就可以知道这个彩虹小基地到底归谁了。凭什么，杰杰？这本来就是我的东西，为什么我要和你决斗，然后决定这个东西的归属？ 这个彩虹小基地不可能属于你，朋友们，我和麦琪必须要解决掉这个问题，因为麦琪的行为实在是太奇怪了。我真的不知道他建造这个彩虹小基地的目的是什么。我要麦琪相信我，然后和我公平的战斗。但是他现在一直都在逃避我。怎么样，麦琪，你到底要不要和我决斗？只要你答应我这个要求的话，我就再也不烦你。杰杰，这本来就是一个不公平的对决，因为这个是我的东西，我没有必要要和你对决，然后决定彩虹小基地的归属。但是为了不必要的麻烦，我们可以来一场决斗。 但是要按照我的要求来才可以，好吧，麦琪，你说下你的要求是什么？也许我会同意你的要求，然后觉得我们两个到底谁会得到这个彩虹小基地。杰杰，这是一场长棍与盾牌的对决，我们两个谁先将对方击落下去，谁就是最终的获胜者。这个要求是不是很简单？你同意吗，杰杰？这么简单的要求，我当然同意了，我就怕你到时候会输得很惨。OK， 杰杰，那我现在去准备长棍还有盾牌，你就在这里先休息一下。我相信我一定会赢得这场战斗的胜利。杰杰，等我赢了之后。 我希望你不要再来我的彩虹小基地了，朋友们，这将会是一场真正的对决。只要赢了这场战斗之后，我就可以将麦琪赶走，然后将麦琪的彩虹小基地占为己有。
但是我还是不清楚麦琪建造这个彩虹小基地的目的是什么。也许麦琪在我们决战开始之前会告诉我这个秘密。杰杰，我已经准备好了，我们赶紧开始这场比赛吧。我们的目标就是这些彩虹宝石，这些彩虹宝石真的超级稀有。但是我有一整箱的这个彩虹宝石，我还准备利用这些彩虹宝石将这个村庄都变为彩虹村庄，真的好奇怪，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这个东西呢。我想我们利用这个彩虹棍子作为武器的话，应该更加强大。杰杰，难道你想利用普通的棍子战斗吗？ 我相信到时候我会将你打得很惨的。没有麦琪就用这个彩虹棍子吧？我觉得这个彩虹棍子真的很酷，我不会手下留情的。麦琪，到时候肯定将你揍得屁滚尿流。好了，杰杰，你赶紧做好准备，我可不会放水。只有将你打败之后，我才会停止这场战斗。别废话了，麦琪，让屏幕前的朋友们看看你真正的实力吧。这次我们两个当中只会有一个胜利者。杰杰，我肯定会赢的。这里可是我的主场，并且你的武器还有盾牌都是我准备的，就连战斗的规则都是我制定的。 好吧，看来麦琪为了这场战斗真的是做了很充足的准备。我必须要想个办法应对这一局面才可以，要不然我真的会输掉这场比赛的。这个比赛场地他比我要熟悉，并且武器什么的他也比我熟悉。不过现在我还可以支撑一段时间，趁着这个机会，我还有一些时间考虑。杰杰，怎么你只会防守？是不是毫无还手能力？我只要一直围绕着你，趁你不注意攻击你的后背就好了。这就是我的战术，我就不相信你能够一直坚持下去。 对于这场战斗，我可是准备了很长一段时间，我一定要把你从我的彩虹小基地里面丢出去，在我的地盘里面没有人可以打败我。好吧，麦琪已经有了他自己的计划，我必须要赶紧想到我的计划才可以，只有这样才可以打败麦琪。哈哈哈，杰杰，你看看你那个搞笑的样子，根本就对我造成不了一点伤害。不要太得意了，麦琪，指不定待会我就直接将你击飞到你的基地外面。我肯定可以打败你统治这个彩虹小基地的。杰杰，你还在吹牛吗？ 我感觉你已经快要支撑不住了，我相信我很快就会获得这场战斗的胜利了。不行，我感觉我有点疲倦了，这样打下去的话，我肯定会输的。我要找个地方去喘口气，接下来才有机会打败麦琪。但是好像他并不会给我这个机会。杰杰，你是不是坚持不下去了？我已经看出来你快要撑不住了，这将会是我的最后一击，我就不信你可以撑住。我知道了，我只要等麦琪冲过来的时候，然后躲开就好了，这样肯定可以赢得这场比赛的胜利。大家好，我是杰杰。 今天我们将会在这座寒冰和火焰的两个大门里面生存。麦琪马上就会过来。杰杰，我来了，真是说曹操曹操到。麦琪，你知道我们今天要做些什么吗？当然知道了，杰杰，那好，我就不用再做过多的解释了。你想要选择哪一个大门呢？麦琪，这还真的有点难以抉择，因为我觉得这两扇门都很有趣。杰杰，我想好了，我要选择那个火焰大门，因为我更喜欢火焰。好吧，麦琪，既然你选择了火焰大门的话，那我就选择这个寒冰门。那好，杰杰，我们两个就这样确定了。 待会可不许后悔哦！我相信我的火焰大门肯定会直接会取得胜利的。你不要得意太早了，麦琪。现在我们还没开始呢，并且我们两个都不知道这两扇大门后面有什么东西。我猜很有可能这后面有一些测试。我们只有通过这些测试才可以证明谁的大门更好。杰杰，就算这里有测试，我也会更快的证明我比你通过的更快，从而让我赢得这场比赛。不要再说了，麦琪，让我们用实力来说话吧。小朋友们，你们更喜欢哪一扇大门呢？ 是这个火焰大门还是这个寒冰大门呢？哇，杰杰，这里面和你说的一样，确实有很多的挑战。是啊，麦琪，这里面光是看起来就很有趣。我和麦琪都有着各种不同的挑战。这些挑战将会决定着这场比赛的胜负。在这个挑战的最后，很有可能会有大量的奖品在等着我们。就让我们通过这些挑战看看吧。哈哈哈，杰杰，你的全身都被冻成了冰块，我相信你现在已经被冻得不成样子了。没错，麦琪，这里面确实很冷，但是我可以感觉得到你那里会有多热。 我宁愿冷点，也不愿意变为烤乌龟。杰杰，我才不愿意被冻成狗呢！我倒是觉得我这里比你那里安全的多。好吧，麦琪，我们还是看看这些测试是什么样子吧。目前我的测试就是要通过这个寒冷刺骨的水，很有可能我会被冻僵在这里面。哈哈，杰杰，我觉得我的第一次测试要比你的简单的多。麦琪的测试看起来像是通过一条特殊的熔岩路，先不管那么多了，我先通过我自己的测试再说。但是很显然，我是不可能就这样直接通过这个关卡的，我必须要想个办法才可以。 杰杰，我觉得你就是在这里找借口罢了。你肯定是害怕输给我才会这样的吧？那这里居然还有一个箱子，真的是意外之喜。不过它现在被冰块给冻住了，我要先将这个冰块给打碎才可以。难道说是我打开的方式不正确吗？好吧，看起来这个地方像是另外一个挑战。这个冰墙上面还插了很多的茧，我需要掉到这些剑上面进行跑酷。杰杰，我真的很希望你跳不上去，因为那样的话我获胜的概率就大得多。呵呵，麦琪，可惜我已经到达了顶峰了。不错，这个上面有很多的冰镐。 这些冰镐足以帮助我打破这个僵局了。快看，麦琪，我现在得到了这个冰镐了。我想现在我已经有能力通过这个挑战了。我现在已经领先麦琪一步了，很好奇这里面会有些什么好东西。希望不要给我过于差劲的东西，要不然这个挑战我通过的毫无意义。
哇，太好了！这里面居然有一个寒冰水晶，这个东西应该可以让我将这个冰冷的水给冻结起来，那样我就可以很简单的通过这个测试了。姐姐，我觉得这一点都不公平，因为在这里你得到了额外的帮助，现在你的这个试炼对你来说根本就没有难度。麦琪，这可是你自己选择的那个火焰门呐，为什么现在你又要来抱怨不公平呢？只要能够通过这个试炼不就好了吗？反正这里又没有说有什么规定。 好吧，姐姐，我要让你看看这些熔岩对我来说根本就不是什么问题。我随随便便就可以通过这里。虽然麦琪的试炼比我要简单的多，但是熔岩也会对他造成一定的伤害。哈哈哈，笑死我了！看到麦琪被烫的跳来跳去的，真的是很搞笑。看来我和麦琪都可以轻易的通过这个关卡。好吧，虽然受了点伤，但是幸运的是终于通关了。等等，为什么我的这个大门融化了？哦，我的大门是被冻住了。看来这个也是对我们的一种试炼。 这里还有一个箱子，看看里面有什么。姐姐，我也拥有了属于我自己的稿子了，在我熔岩大门这边还有一堵墙，我想只需要将它给挖穿，我就可以通过这里了。就算这个大门融化了，都和我没有关系。反正现在我手上得到了这个稿子。好吧，看来麦琪已经找到了离开这里的办法。但是我想，麦琪那里挖穿之后，很有可能会出现大量的熔岩将麦琪给淹没，真的好奇怪，为什么我挖了这么久还是没有出现通道呢？哈哈，麦琪，要不你还是放弃吧，现在放弃到时候还可以给你留一点面子。 只不过待会那些奖品就全部都要归我了，怎么可能？姐姐，我都找到了离开这里的办法，但是你看看你现在还在这里看我挑战呢，你还是先担心一下你自己吧。哦，太好了，我真的找到了出去的路，终于可以离开这个地方了。这实在是太糟糕了。麦琪居然真的找到了出去的路口，看来我也要抓紧时间通过我自己的挑战了。我这里的这个大门已经被冻住了，我需要将这些冰块点化开才能够打开这扇门，这是一项很艰难的工作，但是我没有别的选择。如果我不这么做的话， 我会越来越落后麦琪的。虽然我现在有个办法，但是我并不想使用它，因为我想要将它留到下一次测试再使用这个办法。姐姐，你要是现在不全力以赴的话，你很快就会输掉的。到时候你就等着被我嘲笑吧。好吧，这是来自麦琪的嘲讽。虽然这听起来很难受，但是这是对我的一种激励。我们之所以一直竞争比赛，就是为了能够一直进步。虽然麦琪的话说得很难听，但是这些话可以让我认识到我的不足，那样我才会变得越来越好。所以拥有一个像麦琪一样的好朋友是很重要的。 现在我要开始清理我大门这里的冰块了，希望麦琪不要走得太远。要是他已经快要到达终点的话，我很有可能就追不上他了。我还是挺想取得这场胜利的呢。或许这里最终的宝藏里面会有很多的钻石和绿宝石，我早就想给自己换一套厉害点的盔甲和武器了。是啊，姐姐，我的想法其实和你的差不多。要是我们得到这些东西的话，我都不敢想象会有多苦。所以姐姐，让我们尽快将这些挑战完成吧。放心吧，麦琪，我相信我一定会通过这一关的。现在这个门上几乎已经没有冰块了。 现在我要开始清理我大门这里的冰块了，希望麦琪不要走得太远。要是他已经快要到达终点的话，我很有可能就追不上他了。我还是挺想取得这场胜利的呢。或许这里最终的宝藏里面会有很多的钻石和绿宝石，我早就想给自己换一套厉害点的盔甲和武器了。是啊，姐姐，我的想法其实和你的差不多。要是我们得到这些东西的话，我都不敢想象会有多危险。麦琪，你那个箱子里面应该有像防化服之类的东西吧？要不然这根本就抵御不住温度计里面的液体侵蚀。说的没错，姐姐，这里什么都有，但是我还是觉得很害怕，不知道我可不可以自己一个人安全的将这里清理干净。麦琪，你还是要试一下的，只要你将这个问题给解决掉，你就能够通过这一关卡了。姐姐，这很有可能会危及到我的生命，但是为了打败你，我什么都会做的，因为我要取得这场战斗的胜利。好吧
要是你不去做的话，你就只能输掉这个比赛了。你都已经通关这么多关卡，难道你要现在放弃吗？好吧，朋友们，我们时间已经不多了。麦琪几乎将他全部的任务都完成了，我想是时候该做我自己的事情了。
我一定要赢得麦琪，取得最终的胜利。好了，现在我要开始我自己的挑战了。对付这些冰锥，我只需要趴在地上，然后慢慢爬过去就好了。蛙姐姐，你这样也太危险了，我还以为你的这个挑战会很轻松呢。真的没想到你的这个看起来比我还要危险。麦琪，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我们两个之间的战斗只有一个人可以赢，希望你可以在某个测试里面输给我，那样我就可以成为第一了。现在我们两个的进度都是差不多的水平。 我想我和麦琪谁都有可能会成为那个获胜者，很有可能接下来就是我们两个之间的决赛了。姐姐，我已经准备好脱下这个防护服和你争夺冠军了，很好奇待会会出现一些什么东西。你做好了决赛的准备了吗？好吧，麦琪，让我们进入房间看看里面有些什么。哦，不好，这里居然有一个大 boss， 似乎麦琪那里也有一个大 boss。看来我们必须将他给打败，才有可能会通过这个地方。姐姐，我真的没有想到这里居然有个大 boss 在这个地方，但是没有关系，我已经准备好对抗这个家伙，并且取得胜利。 麦琪，这里还有一个箱子，里面装着我们需要的武器。有了这些武器，我想我们对付他们就轻松得多。哈哈，杰杰，这个武器真的超级强大，我就不相信我会输给这个家伙。即便他是这个大门里面的 boss。麦琪，我们还可以利用魔法来对付这些怪物，让我们来看看谁更加的强大吧。杰杰，这些 boss 感觉都没有办法接近我们两个，因为这些魔法实在是太厉害了。麦琪，小心点，这些怪物好像可以让我们的视线变弱，我们还是尽量不要和他们一起近身搏斗吧。没事的，杰杰。 这几个家伙比我看起来要弱得多，我们可以打败他们，就像以前打败别人一样。我相信这也会是一件超级酷的事情。是啊，麦琪让我们向我们的朋友们展示出我们的能力。麦琪一直到现在，这个家伙都没有对我造成过伤害，但我们的力量很强大。我相信这些家伙肯定很快就承受不了我们的攻击，然后倒下。经过这一战之后，我们应该算是我的世界里面最强的战士吧。没有人可以阻止我们拿到最终的奖品。哈哈，麦琪，这些家伙很快就要承受不住了。呜呼，麦琪，我们成功做到。 我们成功将这些守护大门的boss打败了，姐姐，这应该是这里的最后一关了吧？我们终于要拿到我们最终的奖品了，真的好激动！也不知道那里面有些什么好东西。麦琪，我觉得那里面一定会有很酷的东西，我们现在抓紧时间去将他们拿出来吧。到时候我们两个之间还会有一场真正的战斗呢。等到战斗结束之后，我们就会知道谁更加强大了。在此之前，我想问你们一下，到底我还是麦琪的房间更酷？获胜者到时候还可以得到很多的饼干奖励，真的吗？姐姐，我最喜欢吃的就是饼干了。 没想到获胜还会有很多的饼干奖励，看来这次我一定要赢了。太好了，这里真的有很多我需要的东西，不仅有很酷的武器盔甲，还有大量的水晶，这里的一切东西都很适合用来对抗麦琪。真的希望我可以在这场战斗中胜利，因为我和麦琪当中只有一个人才可以得到最终的那个奖励。姐姐，你准备好了吗？这将会是我们有史以来最精彩的一场战斗。好了，别看现在麦琪跳来跳去，看起来很厉害的样子，待会我就让他知道我多厉害。麦琪，你就在这里慢慢蹦来蹦去的吧。 等下，有你好受的。好了，我们现在已经全副武装了，随时都可以开始。可恶的杰杰，你居然敢偷袭我！麦琪，我不是都说了开始了吗？为什么还要说我偷袭你？既然已经开始了，那么我这样就不算偷袭。麦琪，你以为我真的怕你吗？我一直逃跑，只是想要找到一个好机会而已。虽然你的是熔岩盔甲，但是我的寒冰魔法依旧可以将你给冻住。然后我再将这一切全部都交给我的巨龙就可以了。这次战斗的胜利者将会拿走全部的盔甲还有武器。可恶的杰杰，你就只会偷袭吗？ 多亏了我也召唤出了我的巨龙，要不然这次我还真的是凶多吉少。你要是再不过来的话，你的寒冰巨龙可就有危险了。麦琪，这两头巨龙已经打了起来，我们两个是不是也要一决胜负？麦琪怎么我感觉你一直在躲着我不敢和我打呀？是不是你害怕了？姐姐，我才不是害怕呢，只是因为我一直都被这两头巨龙给纠缠住了。为什么我感觉这两个巨龙都想干掉我？明明有一头巨龙是我召唤出来的呀！可恶的巨龙，你们打你们的攻击我干嘛？哈哈，他们两个真的在追麦琪。 真的是笑死我了！我也不知道这两头巨龙可以战斗多长时间。希望我待会可以在他们的战斗中存活下来。麦琪，我的盔甲还可以让我飞起来。要是我愿意的话，我可以让你永远都碰不到我。杰杰，虽然我的盔甲为我提供了很强的跳跃能力，但是我还是够不着你。小朋友们，这真的是一场非常激烈的战斗。巨龙不仅袭击了村庄，并且几乎将村庄全部都给毁掉。这个场面几乎全部失控，两个巨龙一直在攻击村民们。我们必须要想办法阻止他们才可以。 姐姐，你说的没错，这次我同意你的看法。他们两个真的对村庄造成了很大的伤害，我们必须要做点什么才可以，要不然我们根本就不可以在这个村庄里面生存了。没错，麦琪，这两个巨龙是我们弄出来的，所以现在也要由我们一起将他们全部解决掉。是啊，姐姐，我们应该要忘记我们两个之间的矛盾，然后一起干掉这两个巨龙。所以，朋友们，我们两个现在拥有了新的目标，那就是一起消灭掉这些巨龙。我们不可以让他们袭击村庄，还有这些无辜的村民们。 我和麦琪要用尽全力将这两个巨龙给干掉，希望我们能够有足够的力量将他们干掉。消灭巨龙的时间可能会很长，也可能会很困难。
但是你们要相信杰杰还有麦琪是我的世界最强大的战士。黑那只黑龙快点过来，我要尽快将你给干掉，然后去吃饼干和看动画片。麦琪快点将他给抓住，千万不能让他跑掉。那是什么声音？是在下雨吗？但今晚应该不会下雨呀。好吧，我需要打开电视，我需要看一下今天的新闻。突发新闻，突发新闻，我的世界村庄正在下奇怪的红雨，这些红雨落在了村民身上之后，村民们都被感染了。现在播放的是现场直播画面，画面出现的事情可能会令你们震惊。我台提醒大家都不要离开家，这种病的传染性很强。我台警告大家不要与受感染的村民有接触，最好的医生正在研究这种疾病的治疗方法，但现在药物还没有做出来。只要被感染的村民都变得更强壮，更具有攻击性。我们已经快速地打电话给另一个村庄，让他们派医生过来。所有的被感染的村民已经开始攻击其他村民，并且开始摧毁我们的村庄了。我们不能离开我的房子，以为现在外面很危险。这里是乡村第一频道，这是突发新闻。新闻到这里结束，有任何通知都会告诉大家。哦不，我现在该怎么办？为什么外面会下红色的雨？我现在必须冷静下来，我得出去找麦琪。我希望麦琪没事，希望他没有被红色的雨困。这个雨实在是太危险了，我希望雨能停下来。嘿，麦琪，你现在在哪里？你现在快回家，你要听我的话。麦琪可是我最好的朋友，我不希望他出事。我的天哪，外面为什么在下红色的雨？我希望杰杰没有事，村子里下红色的雨真的是太可怕了。我得想办法去杰杰家，但我不能被雨淋到，否则我会被感染的，就会变成那些被感染的村民那样。我得离开这里，但是我怎么去杰杰家呢？我得想一个办法，我不能被雨淋到。我在二楼有一张大双人床，我要先把他抱起来了，再把他举过头顶，就可以把床当成一把雨伞在使用。我希望杰杰没有事，希望他没有染上那种。我得上到二楼把床搬起来，我认为床是伞很好的替代品。我得尽快赶到杰杰家去，我想有张床帮助我就足够了。我真的很需要他放在我的头顶上，这样雨就不会淋到我身上。无辜，我认为这张床等一下到雨中会变得很重，但更重要的是我需要制定一个计划，但是我真的不善于制定计划。我必须到达杰杰家，我必须尝试躲开被感染的村民，我可不想被他们感染了。所以我开始出发吧。嗯，真的是好极了，床看起来有点漏水，但我相信我可以到达杰杰家。我希望我不会遇到任何被感染的村民。哎呦，为什么被打？是谁？居然是一个被感染的村民。如果我不想被感染的话，就得避开他。这些被感染的村民已经完全失去了理智，见人就攻击，我得避开他的攻击。看来这里不是只有他一个人被感染，他们包围我了，我必须爬树。无辜，太好了，我到杰杰家了。实话说，当那些被感染的村民群起袭击我的时候，我真的很害怕。是你麦琪，看到你没事我真的很开心。我看到你到我家了，我看到你用床当雨伞，你真的太厉害了。杰杰，我说实话，我担心你被感染，现在真高兴。我的担心是错的，外面真的是太可怕了。下雨的时候我在村子里，我看到医院的医生被感染了，幸好我跑得快回到家了。我觉得外面应该离开村子。杰杰，你觉得我们应该怎么做？麦琪，我觉得我们可以先穿上这件盔甲，在这件盔甲的保护下，这个盔甲是防水，所以如果你穿上这个盔甲，那么雨水就无法触碰到你。你跟我来，我已经查过了路线，你跟着我就能逃出村子。电视上说这场雨只有我们村在下，哦不，有感染的村民，你快跑。麦琪，我来拖住他们，他们两个是最后能阻止我们的人，但现在他们对我们来说已经不是问题。我们现在还需要找到女巫，但现在比找到女巫更困难的是，我们把棺材搬过来了，我们会埋葬他们，让他们变得和我们一样，让他们成为我们的同类。我在哪里？这是什么地方？发生了什么事情？我是怎么到这里的？我不记得发生了什么事情，我需要回想一下之前发生了什么。麦琪和我走出了房子，然后发生了什么？我记得我们离开了房子，然后我们碰到了被感染的村民，他们抓住了我们，然后我就出现在这里了。我觉得我现在在棺材里，外面是烧火的声音吗？我必须赶快从棺材里出去，但我不知道棺材到底是什么材料做成的，我徒手打不破它。幸好他们没有认真搜查我，我非常的幸运。我想我可以用镐把这个棺材敲碎。哦，我没有成功，让我想办法离开这里，但我现在连这个棺材板都打不破，我得快点想办法离开这里。好吧，我有计划了，希望我能成功。我可以把这个炸药拿出来试试，幸好我带了炸药，我希望我能从棺材里出去，我希望我不会被我自己的炸药炸飞。真高兴我能带来炸药，我希望他能帮我毁了这个棺材。我得赶紧爬到另一个角落去，我希望我可以成功。哦，爆炸了，威力真的很大，真的是太好了，我从棺材里出来了。现在我要把麦琪的棺材也炸开，幸好我带了炸药，我希望麦琪没有事。嘿，麦琪，你没事吧？你应该没有被那些已经感染的村民传染吧？我出来了，杰杰，说实话我现在很好，刚刚那些被感染的家伙抓到我们的时候我吓坏了，我是几分钟前醒来的，我试图打破这个棺材，但我没有做到，这个棺材坚硬的像石头一样，还好你带了炸药让我逃出了这个棺材。哈哈哈，麦琪真的是太好了，我很高兴你没事，让我们离开这里吧，我不想待在这个山洞，我们得找到女巫。我之前听到了感染者的谈话，关于如何阻止他们，
等等，杰杰，这不可能，你可能不会相信我们在哪里。这里是你无助的洞穴，你说的是真的吗？麦琪，是的，杰杰，那些被感染的村民是看不到女巫的房子，她的门上有符文，所以不管是谁想伤害女巫都看不到门的。好吧，麦琪，那我们就请女巫来帮我们吧。我掉进了熔岩里，为什么会这么热呀？你听着，麦琪，你尽量别掉进岩浆里，我需要站得更高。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女巫的巢穴就在熔岩附近，我们需要到达熔岩流出的地方，希望女巫能帮助我们，因为那些村民想攻击女巫，所以我想女巫会帮助我们。我们需要拯救村子。来吧，麦琪，我们快到了。杰杰，我们快到熔岩源头，希望女巫真的能够帮助我们。哎呦哎呦，好烫，整个村庄都被感染了，他们应该会去进攻其他村庄，所以如果女巫不帮我们，不仅我们整个村庄会被摧毁，而且整个我的世界都会被摧毁。来吧，杰杰，我们就差最后一步，不要让我们停止不前。如果女巫已经被抓住了，她就可能帮不了我们。麦琪，我觉得女巫没事。你听着，麦琪，你见过这个女巫吗？我听说过这个女巫很多次了。嗯哼，这是谁？我想我们走错门了，麦琪，我们离开这里吧。等等，你们是在找一个女巫吗？那来对了，但只不过我不是女巫和魔法师，女巫是我的老师。我知道你们为什么来这里，杰杰和麦琪，你们是为了被感染的村民而来的。是的，大块头，我们需要你的帮助。村子里突然下起了红雨，红雨把村民们都感染了，然后他们变得好斗和危险。你可以帮我们治好被感染的村民吗？如果你不帮的话，我们的村子可能会被摧毁。嗯，杰杰，你们拿着这个消失烟，你们需要把它点燃，然后扔向被感染的村民，你们就可以做到你们想做的事情。但正如你们看到的这样，我没有多少烟，所以你们必须把所有的村民都集中在一起，然后点燃烟扔进去。这就是我能为你们做的一切了。你们也拿上这些铁块吧，你们可以制作你们需要的装备。你们过来这里有一个秘密出口，你们通过这个出口，然后你们就会出现在村子的附近。祝你们好运，伙计们，希望你们能成功。谢谢大块头，如果没有你帮助我们，村子肯定会被摧毁的。来吧，麦琪，我们得进去这个通道，让我们跳进去然后到村子的附近吧。芜湖，这真的是太苦了，我们一下就出来了，我还以为这是蹦床哦，结果没想到是瞬移，我们一秒钟就传送过来了。我什么都没有看到，但没关系。你听着，麦琪，我们需要把所有被感染的村民集中到一个地方，但是我想知道我们应该怎样才能把村民集中到一个地方。杰杰，你想怎么做？你想怎么让那些被感染的村民集中到一个地方？有困难，我觉得你一定可以想出办法的。让我想一下，麦琪，我想到了，我们可以挖一个大洞，引诱感染者进来，让他们掉进洞里去。我们需要用上一层薄草，这样被感染的村民就不会看不到坑了，这样他们就跑不掉了。记住女巫弟子告诉我们的话，我们没有那么多的烟。好吧，杰杰，我明白了，我喜欢你的计划。我会开始挖一个大洞，这样我们就可以治愈感染的村民了。同时我们还需要一些麻绳和棍子，我们快点吧，我不想待这里太久。我希望我们能成功治好所有的村民。麦琪，我同意你的看法，我也希望我们能治好所有的村民。我现在有很多棍子，现在我们还要做一层薄薄的草层，我想做15层草就应该够了。我现在来看看麦琪，我来看看他是不是按照我说的挖了洞。他已经按照我的要求打了一个大洞，我觉得洞已经足够大了。我现在需要把假草给做好，我觉得15层可能不够，我想知道这个雨是从哪里来的，而且奇怪的是这场雨只在我们村里下，我想我们可能永远找不到答案。我看麦琪已经把洞挖好了，他开始放烟来释放烟雾了，我们需要帮助他。干得好，麦琪，我会帮助你的，我还有烟雾产生快。顺带说一句，我做好了假草，如果被感染的村民踩在上面，那他们就会掉进坑里。陷阱布置很容易，现在最难的部分是我们必须把感染的村民引到这个坑里，我们必须要小心一点，这些感染的村民非常的强大。芜湖，听着，杰杰，你能让这些村民掉进这个坑里吗？我非常害怕他们，尤其是当我挖洞的伤害，我非常累。麦琪，让我想一下，我觉得小心一点，别被感染。如果你不能把感染者引进去的话，那人也会被感染。你快，那里有一大群被感染的村民，我们得把他们引到坑里去。幸好我跑得很快，他们应该抓不住我。黑傻子们，快来抓我，你们看我在这里，快抓追我，我看起来多好吃啊，快跟着我，快一点，你们可以抓住我，得这样你们就有美味的食物吃了。我需要立刻召集所有的被感染的村民，到底有多少人感染了呀？我估计只有我和麦琪和大块头没有被感染，他们被感染的人真的是太多了。如果他们现在抓住我，我想我将一无所有了，但我想我会没事的，因为我几乎把每一个被感染的村民都引过来，但有些被感染的村民已经不再追我，我需要让他们再次来抓我。嘿，你看我多好吃呀，看起来多有食欲啊，太好了，他们都跟过来了，现在我们需要把他们引到坑里去。哈哈哈，陷阱真的奏效了，这些被感染的村民掉进去了。太好了，现在我们得等烟雾起作用，我们现在需要找到更多的感染者。嘿，被感染的村民快跟我来，看我多好吃呀，看起来你们都饿瘦了。太好了，他们都跟着我，再加上这最后四个人，他们应该就是村子里最后几个被感染的人。所有你们快跟着我，好小子们，现在你们可以掉进这个坑里去。嘿，被感染的村民快跟我来，看我多好吃多美味啊。太好了，他们都掉进去了，再加上这四个感染的村民，
村子里所有被感染的村民就都掉进去了。哦不，他们这些被感染的村民还有一个没有掉进坑里，那我要把他给打进坑里去。我真的是太棒了，是的，我做到了。我已经把所有的被感染的村民都引到这个坑里去了，现在我可以治好他们了。是的，现在我应该把所有的烟块都丢进去，然后治好这些被感染的村民。我觉得在这之后，这些村民应该给我做一个雕像，因为烟雾我几乎看不出我们是否能够治愈村民。这个烟雾真的是太臭了，真的是太可怕了。太棒了，麦奇，我们抓到所有人了，我们治愈好所有的村民身上的疾病了，我们拯救了我们的村庄，现在我们将成为这个村庄的英雄，甚至可能不止这个村庄，可能是全世界。简直难以相信我们居然成功了，但很遗憾我们的村庄遭到严重的破坏，但我觉得也没有那么可怕，我们可以修复好一切，甚至比以前更好。先警报，最近有一位凡村的村民在野外采蘑菇赚钱，本来是一件很平常的事，突然一声惨叫袭来，人就倒在了原地，旁边只留下了一个看不见底的洞穴，情况异常诡异。就在今天，我跟狗蛋带着小猪在野外找了非常多昂贵的蘑菇，哈哈哈哈，有了这些明天的零食就有着落了。突然小猪像发了疯一样往森林深处跑了进去，难道是他又发现很多新的蘑菇了吗？我跟狗蛋连忙上去查看。等等，天啊，这是什么？经过我们一番排查之后，发现这是一位村民惨死在了这里，他的身体好像是被某种难以置信的巨大东西碾压过，情况紧急，现在我们得赶紧去告诉村长。村长你好，我跟狗蛋在森林里发现了一具村民的尸体，现在我们有理由怀疑森林可能藏着一个吃人的生物。嗯？什么？如果我们不去寻找蘑菇，那么村庄将会没有经济来源，但是村长，现在森林非常危险，并不是我们想偷懒，真的没有其他办法吗？时间来到第二天，不知道谁一大早就疯狂地敲我家的门。怎么是你啊，狗蛋？石头哥出大事了，你赶紧跟我来，快点快点。我迷迷糊糊地连忙跟上了狗蛋的脚步。嗯？等等，这么多村民聚集在这里干什么？石头哥，时间刚过去一天，又有一位村民遭受到了袭击。狗蛋，根据现在的情况，我认为森林里绝对藏了一位巨型怪物，或许这位村民就是遭受到了他的伤害。不对不对，石头哥，你猜错了，我们现在已经不需要害怕怪物了。这位村民牺牲了自己，让其他村民已经成功抓住了怪物。看到了吗？这个被关在笼子里的僵尸就是罪魁祸首，就是旁边这位强壮的村民抓住他了。非常感谢他为民除害，让我们可以继续到森林里采蘑菇。走吧走吧，石头哥，我已经迫不及待想到森林里采蘑菇赚钱买零食了。狗蛋，等等，你真的认为就是这个小僵尸造成这一切的吗？石头哥，你认为有什么不对吗？狗蛋，不对不对，你仔细的想一下前两位受害者村民的惨状，我觉得根本不可能是这个小僵尸造成的，真正的怪物肯定还要大得多。石头哥，你说的也有道理，但是现在村里的每一位村民都觉得是这个小僵尸做的。狗蛋，事情绝对没有这么简单，我坚信小僵尸绝对不是罪魁祸首，为此我们必须推迟回到森林里采蘑菇。什么？石头哥，你是不是担心的太多了？既然你这么害怕，我就自己去采蘑菇，跟你玩了这么久，没想到你这么担心。第三天，我正在吃早餐，不知道是谁又敲响了我家的门。石头哥，大事不好了。什么情况啊，狗蛋？石头哥，我在森林里又找到了一位村民遇难。对对对，就是这里。天哪，这个村民又像之前的村民一样。石头哥，也许你昨天说的是对的，这些村民根本就不是小僵尸造成的，森林里一定还有一个更大的怪物，我们赶紧回去跟村长说吧，一定不能让这样的事情再次发生了。村长你好，现在你赶紧通知每位村民不要进入森林里寻找蘑菇。什么？村长，你让我们进入森林消灭怪物吗？如果怪物得不到妥善处理，那么村庄的经济将会面临崩溃，所有村民将会没有饭吃。狗蛋，看来我们两个必须找到怪物并且消灭它。什么？石头哥，我也要去吗？我只是一只普通的小乌龟，怎么可能打得过这么巨大的怪物？狗蛋，现在没有其他的办法，我们赶紧走吧。狗蛋，我们要一起战胜怪物，所以第一步先各回各家找一些可以用得上的装备和物资。我来看一下我家有什么东西可以用来消灭怪物的。我在想这个怪物肯定非常的厉害，所以我必须要做好万全的准备才敢进入森林。首先我需要把弩箭先带上，接着钻石盔甲肯定也是必不可少的。等等，打倒这头巨型怪物，我想最有用的是有毒的药水，刚好我储备了一些原料，通过这个措施可以把这些混合在一起制作成毒药。太棒了，现在我有了三品，现在不管怪物有多大我都不害怕了。接着看一下箱子里面还有什么。对了，这些箭头还有铲子也要带上。再让我好好想一下还能做些什么。或许我还可以制作一些 TNT 炸药以备不时之需。TNT 瞬间爆炸的伤害非常的高，相信到时候肯定能派上用场。经过一顿捣鼓之后，我成功制作了64块 TNT。现在我的准备工作已经全部完成，是时候出去跟狗蛋会合了。狗蛋，你这么快就准备好了吗？抱歉让你久等了，我带了伤害非常高的弩箭和毒药水，并且还做了一些 TNT。石头哥，我带了铁剑，这一把是给你的，我自己还留了一把，并且我还准备了一些粘液块，相信到时候肯定能派上用场。最后我还带了小猪，他的嗅觉非常灵敏，这样我们就可以精准的知道敌人在哪里。
看来狗蛋也准备的非常充分。对了，石头哥，我还带了汉堡，这样到时候我们饿的时候就可以吃一些补充状态。狗蛋，我也给你带了一套钻石盔甲，让我们赶紧穿上，做好准备吧。好了，一切准备就绪。现在是时候准备进入森林了，整个森林安静的非常诡异。现在需要时刻保持警惕，因为敌人很可能隐藏在任何地方观察着我们。突然，小猪好像有发现，嗯，什么？小猪，你的意思是怪物不在这附近吗？好吧，那我们就相信小猪说的话，继续深入森林吧。 突然一阵叫声从我们后面响起，我连忙转过身往后看。等等，狗蛋，你牵着的小猪去哪里了？什么？石头哥刚刚他明明还在这里啊，怎么回事啊？我的小猪呢？狗蛋，我怀疑这块肉是来自小猪的。等等，石头哥，这里怎么出现了一个洞穴？刚才我们路过这里，明明没有啊！天哪，这是什么情况？一个深不见底的洞穴和消失的小猪。狗蛋，赶紧跟我来，不能继续待在这里了。现在我觉得地面非常的危险。 快点，快点，拿上这个！我觉得现在必须赶紧去到更高的地方才能保证我们的安全。快点，快点，按照我说的来做，到这里应该就差不多了。石头哥，为什么要站得这么高？我们不是要深入森林寻找怪物吗？还有我的小猪去哪里了？狗蛋，我想我知道我们的敌人是谁了。他绝对是一个可以在地下移动的可怕怪物，所以现在接近地面肯定极其危险。什么？那石头哥，这是不是也意味着我的小猪已经被那东西吃掉了？哦，我的天呀，我真的好难过呀！ 小猪是我养了很久的宠物，非常的听话。狗蛋，关于小猪，我也非常难过。但是现在我们已经知道了敌人的情况，那么是时候联手拿下它了。第一步，我准备往下面扔一个汉堡，来尝试一下引诱怪物出现。好了，就让我们看一下到底是谁把小猪吃掉了。来了来了，地面开始出现了震动。我的天呀，狗蛋，我知道这是一条巨型蠕虫。石头哥，我要用我手上这把间谍小猪报仇。狗蛋，你冷静一下。 如果我们使用近距离武器攻击这么大的怪物，很有可能还没有靠近就被它干掉了，所以现在最好的方法就是拿出我的弩箭。石头哥，来吧，我准备好了。现在我在笼子里面非常的安全。好的，狗蛋，等一下，它靠近你，我就会用手上的弩箭朝它攻击。现在它一直在扭动，我很难瞄准它。我连续尝试朝它发射了几次射击都没有命中。等等，这是什么情况？怎么我的弩箭对它完全不起作用？ 这条巨型蠕虫的皮实在太厚了，弩箭完全没有办法刺穿，别无选择，我只能拿出有毒的药水了。可恶的蠕虫是你逼我的，我拿出一瓶药水朝巨型蠕虫扔了过去，很快它就开始疯狂蠕动。难道是起作用了吗？等等，怎么感觉有点不对劲？石头哥，要不放弃吧，我们尝试了这么多办法都完全不管用，看来单靠我们打败巨型蠕虫根本就是白日做梦。狗蛋现在他已经暂时回到了地底下，我觉得现在不能放弃。 否则会有更多的村民受到伤害。对了，石头哥，你不是还有天地炸药吗？也许大爆炸可以真正的终结它。我确实带了很多 TNT， 但是那怪物体型庞大并且防御力惊人，现在也许只能同时使用大量的 TNT 才有可能打败它。但是它到处移动，该怎么样才能炸到它呢？这是现在唯一的难题。那石头哥，我们该怎么办呀？我只带了一些愚蠢的粘液块，完全不起作用。我现在真的很想为小猪报仇。等等，狗蛋，我有个好主意，也许你这些粘液块可以派上用场了。 哈哈哈哈！我想出了一个利用粘液块的计划。现在天已经这么晚，蠕虫肯定已经睡着了，所以我们必须趁天亮之前用手上的粘液块来打造一个陷阱。你没有开玩笑吧，石头哥？这些粘液块除了粘有什么用啊？狗蛋，你看我把这些粘液块放在这里，这样一旦蠕虫在上面移动，它的速度就会慢下来。那么到时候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利用 TNT 炸掉它了？真的吗，石头哥？既然如此，我们快点建造陷阱吧。首先从这里开始挖一个洞。石头哥，我也来帮你了。 我必须亲手打败他，为小猪报仇。狗蛋，你在工作的过程中小声点，以免吵醒巨型蠕虫。接着在这附近挖一个像这样的坑。完成之后，我会把 TNT 放在底部，并且要填充足够的 TNT 才能一次性打败它。完成之后，需要从上面布置一层粘液块来把 TNT 掩盖住。哈哈哈哈，这些粘液真的很粘，相信肯定可以让巨型蠕虫卡在这里动弹不得。完成之后，我需要从这里安装一个控制开关。好了，现在陷阱已经全部完工。 到时候我们只要把巨型蠕虫引诱到粘液块上，我就会立刻跑到这里启动开关，这样肯定可以消灭巨型蠕虫。石头哥已经是早上，那条蠕虫去哪里了？狗蛋，你别着急，让我们耐心的等待一下好吗？突然，巨型蠕虫从地下快速窜出，破坏掉了我们的平台。狗蛋要小心啊！瞭望塔已经瞬间崩溃，为此我们只能赶紧想办法把它引诱到陷阱。快点，快点！等等，哈哈哈哈！ 狗蛋，你看到了吗？现在巨型蠕虫已经卡在了粘液块上。趁现在，我得赶紧启动 TNT 爆炸开关。快点，快点，狗蛋，我们得赶紧离开现场。TNT 马上就要爆炸了！哈哈哈哈！狗蛋，我们终于成功打败了巨型蠕虫。太好！
太好了，姐姐，我们已经挖了很多种矿石，是时候回家了。这次我们的收获可不小。太棒了，米奇。等等，有一群洞穴蜘蛛，我的天哪，快回来，他们在攻击我们。这些蜘蛛太多了，我们得想办法脱身。我的天哪，姐姐，这里有太多蜘蛛了，他们不断的涌来，我们进了一个满是蜘蛛的洞穴，我们得想办法离开这里，否则他们会越来越多，如果我们再不走就会被困住啊。我们沿着洞穴跑，我们一定能找到出路的，他们追不上我们。别担心，米奇，只要我们足够快，他们就不会抓住我们。杰杰，这里有个深渊，我们被包围了，蜘蛛正在靠近，我们该怎么办？我们没有武器来防御他们，难道我们就只能跳下去吗？看来我们别无选择了，我们只能跳进这个奇怪的深渊。走吧，米奇，也许我们会有好运气能活下来，只要我们抓紧彼此，一切都会好起来的。我的天哪，他在把我们吸进去，看看那些蜘蛛，他们也被吸进去了，这个深渊正在把我们吸进去。我的天哪，发生了什么？姐姐，我看不到我们被拉向了哪里，这感觉像是进入了另一个世界。我的头好痛，发生了什么？我的天哪，我这是怎么了？我和米奇掉进了那个深渊，我不明白发生了什么。等等，我变成了一只真正的蜘蛛，我不敢相信，这怎么可能发生？看起来我们掉进的那个魔法深渊和其他蜘蛛一起，从而把我变成了这样。米奇呢？我必须赶紧找到他，希望他就在附近。而且看来我在一个奇怪的洞穴里，这里有很多蜘蛛网，我可不喜欢。我要继续走下去，尽快找到出路并找到米奇。无论如何，我必须保持冷静。那是什么？看起来像是蜘蛛的巢穴，这里有这么多蜘蛛，看起来非常危险。那是谁？是米奇，他也变成了一只真正的蜘蛛。我不敢相信，蜘蛛们把他囚禁了，我必须立刻把他从这些邪恶的蜘蛛中救出来。我一定得快点行动，不然情况会变得更糟。我需要一个计划，我可以攻击这些蜘蛛，我现在有蜘蛛的力量，因为我已经变成了真正的蜘蛛，也许现在有什么能帮助我的东西。坚持住，米奇，我现在就来救你，我们会逃离这些蜘蛛洞穴，重获自由。而且我好像发现了什么，也许这就是我获胜的关键，是一颗附魔的金苹果，如果我吃下它，它会在与蜘蛛战斗时给我巨大的帮助。它被固定在墙上的这张网中，我现在是真正的蜘蛛，为什么不爬上天花板去拿到金苹果呢？是的，靠着结实的蜘蛛爪子，我紧紧抓住了天花板。好吧，我正在小心翼翼地朝苹果移动，变成一只真正的蜘蛛真是太奇妙了。附魔的金苹果在我爪子里呢，现在我准备好面对这些洞穴蜘蛛们。吃下苹果后，我的战斗力增加了，现在我可以轻松地制服这群蜘蛛了，这些蜘蛛将无法阻挡我的力量。来吧，战斗开始了。是的，踩上我吧，试着打败我吧。蜘蛛们，你们不会成功的，你们会为把我最好的朋友关进笼子付出代价，我会消灭你们所有人。米奇，别担心，我来了。来吧，谁敢继续和我战斗？没有任何蜘蛛能挡在我和米奇之间，他们变得越来越弱。金苹果帮助我对付了所有蜘蛛，最后一个还剩下。这场战斗快要结束了，我能感觉到胜利在望，我真是震惊，我做到了，所有蜘蛛都被消灭了。现在是时候把米奇救出来了，我们终于可以一起逃出这个可怕的地方了。我简直不敢相信这是真的，姐姐，我终于见到你了，你救我脱离了这些邪恶的蜘蛛，没有你我不知道该怎么办。我们在蜘蛛洞里，你也变成了一只真正的蜘蛛，这怎么可能？我真是吓坏了，但你让我有了希望。是的，米奇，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现在我们需要试着找到离开这里的路，我们不知道这里还有多少蜘蛛，这里完全不安全，我们必须保持警惕，迅速行动。好吧，我好像记得出口在哪里，我看到其他蜘蛛从那里出去，就在这张网的墙后面，我现在就把它破开，我们就可以离开这里了。杰杰，真高兴我们还活着，离开这里后我们一定得好好庆祝一下。没错，米奇，我们继续前进吧，希望前方不会再有更多的危险。快跑，出口一定就在附近，我确信这一点，我能感觉到，我们马上就能逃出升天了。我的天哪，米奇，哪里又冒出来一些巨大的变异蜘蛛？我们得赶快离开这里，他们非常饥饿，我们必须不惜一切代价离开这里，如果我们被他们抓住恐怕就完了。我简直惊呆了，我之前从没见过他们，跳到这些方块上有一条出路，接着走，我想我们走对方向了，我们不能停下，蜘蛛们就在后面。米奇，我爬上了墙，这里的空间不大，我们继续沿着这条隧道快速爬行，蜘蛛们紧追不舍，不要放慢速度。米奇，只要再坚持一会儿，我们就能甩掉他们了。这里有条通道，跟我来，杰杰，我想我记得这条路，我们很快就能离开这个洞穴，关键是要跟上，我们已经很接近安全了。我们也得摆脱这些烦人的蜘蛛，来吧，快跑，我们终于成功地从这些可怕的洞穴里出来了。快看，远处好像有村民，
我们去和他们谈谈，他们听到我们今天的故事一定会很震惊，他们绝对不会相信我们的冒险经历。停下，伙计们，看看这个，这些是真正的大蜘蛛，为什么他们看起来这么像我们的杰杰和米奇？我的天哪，快跑，我们有危险了，我们必须赶紧躲起来，不然就完蛋了。等等等等，杰杰，你看到他们对我们的反应了吗？看起来太好笑了，我一度都忘了我们现在还是蜘蛛，他们不明白我们就是他们认识的杰杰和米奇，也许我们可以捉弄他们一天，这简直太有趣了。听起来很有趣，好吧，试试看，他们一定会吓坏的，看看他们意识到这是我们时的表情会是怎样的。我已经迫不及待了。村民，我就在你身后，你们准备好迎接惊吓了吗？等等，什么？谁在说话？我的天哪，这只蜘蛛说话的声音就像米奇，我的天哪，他用网把我困住了，我动不了了，不要碰我，疯狂地蜘蛛，现在会发生什么？谁会来救我们？我没想到今天会遇到这种事情，快来人救救我，快跑，我们可以逃跑，我知道出口就在那个方向，只要再坚持一会儿，我们就能彻底逃脱了。我们来晚了，真正的蜘蛛找到了我们，请不要碰我们。现在你们被困在了网里，你们绝对逃不掉，这太有趣了，我想把周围的所有村民都困在蜘蛛网上，没人能从我们手中逃脱。是吗？我看他们这下可真的吓坏了，不过现在我们还需要多一点时间来加固网，这样的话肯定没人能逃出去，一旦我们成功加固了网，他们就再也没有反抗的机会了。愚蠢的蜘蛛，你们的报应来了，你们注定要失败，你们难道不知道村里有保护我们的力量吗？米奇他到底在说什么？我总觉得他似乎在警告我们什么。我的天哪，这是一个巨大的铁傀儡，他来保护整个村庄和村民了。米奇，我们最好赶快跑，他会用他铁巨人的脚把我们踩扁的，快撤退，趁他还没有完全靠近我们，我们得赶紧找到其他的藏身之处。傻小野再次出现在村庄，并且抓走了土豆，好在小孩哥及时发现，并且通知了真的小野。那么小野能成功解救土豆吗？我们接着看啊，大家快看啊，我攒了这么多的饼干，有这么多，让我一次吃个够，嘿嘿，就是为什么这些饼干吃了没有味道啊，多吃点可能就有味道了，哈哈，我邪恶小野终于回来了，土豆，今天就是你的末日了，这是你的末日，到这边来香蕉小子，我现在给你的任务是消灭土豆，好了，现在开始吧，哈哈哈哈，我得起来活动活动了，今天的视频太难做了，我坐在电脑前太久了，看外面天黑的程度，我想现在已经是傍晚了，现在让我舒舒服服的睡一觉。等等，今天这是又要发生什么事情呢？一般这种情况下有人按门铃，肯定是有事情发生的，让我看看是谁，希望不是什么坏事吧。等等，原来是你啊，小孩哥，还小孩哥，发生了什么事？野哥别说了，赶紧跟我过来吧，怎么回事？你怎么这么晚还在这里？你要带我去哪里？这不是土豆家吗？你为什么带我去土豆家？没错，我就是要带你去土豆家。土豆怎么了？我不明白。等等，小孩哥，嗯，为什么门坏了？你注意到门坏了吗？是啊，我也看到了，我们去看看，来吧，赶紧进来吧，野哥，土豆去哪里了？这个房间完全是空的呀，这里什么都没有，但是土豆在哪里？一般情况下这个时候土豆肯定都在家睡觉啊。等等，我好像发现了一些蛛丝马迹，这里有一些饼干的碎渣，嗯，这真的很奇怪，这太可怕了，土豆一定是被人抓走了，土豆现在可能是遇到危险了。晚上好啊，伙伴们，大家好，小孩哥快去一边。晚上好啊，香蕉小子，嗯，你怎么了？这是，你看起来不一样了，那里不一样了。小爷，你这是什么意思？我怎么了？我们出去说吧，香蕉小子，走吧。香蕉小子，你不对劲，你一般是不说话的呀。嗯，我现在想说了不行吗？这些都不重要的。小野，黑看那边，香蕉小子，土豆怎么回来了呀？等等，土豆在哪里呢？我咋没看见呢？土豆在水里呢。嘘，小孩哥小点声音，你赶紧离开这里，赶紧去找救援，走吧走吧。啊，也许吧，可能是我看错了，香蕉小子，这大晚上的我可能眼花了。嗯，怎么回事？小爷，你今天晚上有点奇怪啊。但是我有一个小建议给你。小野，黑什么建议？香蕉小子，我们现在一起去森林里砍柴怎么样？你觉得怎么样？现在是大晚上的，不行，我没有斧头，我去不了的，我的视频还没剪完呢，我先回家了。黑，等等，别走。小野，我这里有两把斧头，给你一把不就好了？哇，这看来不去不行了是吧？所以我们现在真的要一起去森林吗？是的，小野，我已经准备好去砍树了，所以我们走吧。香蕉小子，现在太黑了，并且我想我还有其他事情要处理，我有很多事要做。不过小野，我们还是不是朋友了，我们现在要去森林。嗯，你头上的东西是什么？好奇怪啊。啊，好吧好吧，可是我不知道哪里的木头多啊。是的，我知道这片森林里砍柴的最佳地点，所以小野，我们走吧。小伙伴们，
这个香蕉小子一看就有问题啊！我现在怎么样才能摆脱他呢？我得赶紧想个办法。这边走，黑小爷你来没？当然，香蕉小子，我就在你后面，别担心，我肯定会去的。你最好不要耍任何的花样，我会盯着你的，你自己盯着吧。不跑的是傻瓜，我现在就躲在房子后面。哎呀，小爷，你家的木头还多吗？等等，小野呢？他去哪了？可恶 ，damn！ 我的计划又失败了。没关系，我这里还有一个更棒的计划，下次他肯定会上当的。不是吧，不是吧？所以伙伴们，还好我刚才离开了。很明显，这个香蕉小子是坏蛋，所以我现在充分的怀疑假小野又回来了。看起来香蕉小子也出事了，我怀疑他不是真的，因为他头上有某种天线，也许他是个机器人。因为据我所知，这根本不是香蕉小子，他从没跟我或我们的朋友说过话，通常他会用手势表达他想要的，所以我觉得他可能和土豆的失踪有关。我现在需要找到我的朋友，也许土豆就在附近某处。我觉得土豆应该还没有狗带，所以我们先从土豆的房子开始搜查，因为土豆一定是在他的房子里面被抓走了。这个假的香蕉小子一定是来这里清理痕迹的，只不过意外被我们撞见了而已。所以让我们看看能不能找到土豆家里有些线索，这些箱子里可能有什么。可恶，竟然什么都没有。但老实说，我觉得这些饼干的碎屑一定有问题的，也许在土豆被带走之前，土豆故意撒在这里提醒我的。看来我是对的，看，有一串饼干，这显示了土豆被带走的路径。地上还有饼干，看这里，更多的饼干。哇，有这么多饼干，这些不能无缘无故的出现在这里，这肯定有关系。还有这些痕迹，这是什么东西才能造成的痕迹呢？总不能呢，这个假小野还制造了一个熊大机器人吧？这真的很可怕。好吧，线索指向了这里。等等，这里什么时候出现了这么多的木桶啊？好奇怪，是谁放在这里的呢？并且这些木桶都是空的呀，这里面会不会有什么阴谋呢？等等，如果这些桶之前不在这里，看起来他们是最近才放在这里的，也许我该把他们挖出来看看里面有什么，让我们试着打破他们看看。嘿嘿，有人在外面吗？嗯，什么，我听到土豆的声音了，怎么回事？黑土豆，是你在下面吗？野哥，是我，快救我出来啊。等一下土豆，我马上就把你救出来。土豆，你快跟我说到底发生了什么。野哥，我不记得了，我什么都不记得了，我一醒来就到这里了，这怎么可能呢？你给我留下的饼干线索不是偶然的，总不能这些饼干都是他自己跑出来的吧。嗯，野哥，我想你说的没错，这些饼干在我的口袋里面，我想应该是他自己掉出来的啊。看起来我很幸运。好吧，等一下，等等，我需要把这些铁栅栏打开，然后才能救你出来。但不幸的是，我没有稿子。土豆，哦，这样，那我们该怎么办？你先稍等一下，我这就回去拿去，然后回来救你，就等我一下，好吧。小野，你好啊，我听到的是什么声音？哦，看来你知道的太多了。黑助手，别碰我。我的头好痛。黑野哥，我扶你起来。哦，哎呦，土豆，你也在这里吗？嗯，我和你被困在同一个地方。没错，野哥，现在我可以告诉你谁是幕后黑手了。说实话，我是真没想到，假小野已经很久没有出现在我们村了，而且我们最后一次是打败这个假小野的啊，但这次我们完全被骗了，现在我们被困在这个坑里面了，看来我们要完蛋了。土豆，哎，哦不，等等，野哥，我们得想点办法。我们能想出什么？我们一无所有，也没有资源，我们必须这么做。野哥，等等，土豆，我有一部电话，但不幸的是这里没有信号。可恶啊。好吧，我们最后的希望也破灭了。好吧，没什么大不了的，我们会想办法出去的。哈哈哈哈哈哈！你好啊，好久不见，小野。哦，你这个可恶的黑暗小野，师弟是我呀。你们好啊，我终于抓到你了，在机器人香蕉小子的帮助下。是的，很高兴再次见到你，我一开始以为你很聪明呢，没想到这么容易就抓到你了。嘿嘿，今天就是你的末日了，小野，这次没人能救你了。黑，哪里来的阿瑟？可恶，真没想到你竟然还有这机会，这次算你走运，我们会回来的，我一定会回来的。黑，停下手，举起来。怎么了？土豆他们来救我们了。嗯，哦，小孩哥终于来了，香蕉小子也来了。我猜对了，这是一个机器人，现在的才是真正的香蕉小子。我们得救了土豆。是的，太好了，我看到小野了，我们得救了，谢谢你们了。我和麦琪正在我们村子里面散步，杰杰快看，远处有一个非常特殊的房子，我简直不敢相信我的眼睛，其中一位村民在家中居然安装了激光防护装置，我非常好奇，我想知道它里面藏了什么。麦琪，你认为他制造了这样高级的激光防御装置，是有什么宝贝在他家里吗？天啊，我刚刚在窗户里看到一个保险箱，我想看看里面有什么，让我们一起闯入村民的家里吧。非常好，我也是这样想的。哦，不不不，有一位村民朝这里跑来了，我们赶紧跑去躲起来，这样他就不会怀疑到我们了。这里看起来就是那位村民的家了。麦琪，跟着我，我们需要密切关注他，我想知道他是如何通过这些激光雷达的，我们一定要小心一点。
这一切都在我们的掌控之中。天呐，一个普普通通的房子竟然还设置了警卫，村民现在已经跑向警卫那里，如果我们跟他用一样的方法肯定是进不去了。我相信那个警卫一定不会给我们开门的。这个房子看起来非常酷，但是我们目前没有办法进去。村民很好的保卫了自己的房子，我们需要想到别的办法进入房子，并且不被警卫和村民发现，这对我们是一个极大的考验。麦琪，我想到了一个好主意，可以满足我们现在的需求。我们可以利用神奇药水将自己变得非常渺小，然后从屋顶进入村民的房子。这个办法看起来是现在最好的办法。不得不承认，神奇药水对我们的帮助很大，这是一项非常伟大的发明。我们现在喝下了神奇药水，已经变得非常渺小。现在我们可以出发了。没人会想到我们居然想抢劫村民的房子。麦琪从房顶进入村民的房子，最好的选择是使用钩子爬树，然后跳到屋顶，这样不会有任何人会发现我们。在此期间一定要小心一点，一旦我们掉入激光雷达上面，我们所做的一切将会付之东流。我们现在在村民家的屋顶上，现在需要密切关注村民的动向，盯着他，并且找到保险箱的密码。麦琪，我觉得我们应该进入村民的房间，因为我们现在很渺小，所以他根本不会发现我们。哦，我的天，那我们落到了村民的脑袋上，这很好，村民并没有发现我们这个高度，刚刚好可以看到保险箱的密码。但是我们站在这里随时都有跌落下去的危险，所以我们可以再找到别的办法。姐姐，我们可以进入村民的鼻孔里，在那里面我们不会有太多的危险。好主意，麦琪，我还是需要使用钩子进入村民的鼻孔，但是这操作起来有一点危险，如果我们从村民身上跌落下去，今天这场游戏就立马结束了。现在我们将借助钩子飞进去，这是一场非常冒险的旅行，同时这也变得非常的有趣。现在我们已经进入了村民的鼻子里，在这里可以建立我们的基地。村民的鼻子里存放着几块绿宝石，还有一些奇怪的盒子，看起来他从来不清理鼻子，一切看起来都很恶心。但如果可以成功建立一个庇护所的话，我还可以勉强接受。麦琪，你需要收集村民鼻子里的绿宝石，这些珍贵的绿宝石对于我们来说很有用处。听着麦琪，我们不会在这里待太久的，只要我们可以拿到保险箱的密码，在这里的一切就都结束了。我会尝试用镐头把所有的绿宝石都挖出来，并且请尽量不要在这里破坏任何东西，避免让村民发生警觉。别担心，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前提是我们可以拿到保险箱的密码。姐姐，让我们现在看看村民在干什么吧，必须要时刻监视的一举一动。是啊，让我们看看外面发生了什么。快来，麦琪，希望这一切都会像我们预料的那样完美。我正在打开电脑并查看监控，我们可以看到居民正在走向他的保险箱，很显然他是想检查一下自己的物品。麦琪和杰杰通过摄像头看着这一切，这一切都在他们的预留之中。村民正在输入一串数字，或许这就是保险箱的密码，由四位数字组成 1231。 接下来村民又走向了他房间里面一朵小花，显然他想去闻一闻，这是有一只正在飞翔的小蜜蜂，正在围绕着花朵，很可能在花朵之后授粉，被村民不小心吸入了鼻孔里面。现在村民的鼻子开始发痒，然后他打了个喷嚏，麦琪、杰杰和鼻涕一起从村民的鼻子里飞出来，但居民并没有注意到他们，又要打喷嚏了。哦，不不不，我们的天呐，麦琪，我们飞出来了，并且是和村民的鼻涕一起出来的。不过这都没关系，因为现在我们已经拿到保险箱的密码，我们需要尽快的离开这里。旁边的有一个箱子，我们应该躲在那里。杰杰，快点跟上我。但是我们现在太小了，我们应该怎么上去呢？麦琪，别忘了我们还有钩子呢，用钩子勾住箱子的边缘，我们就可以爬上去。这个箱子里面有两个大老鼠，但是他们并没有攻击我们，因为我们达成了一种协议，等我们恢复之后，我们会给他们提供足够多的食物。现在的我们太小了，必须要有外部的力量来帮助我们。我们的计划是让这两只拖着箱子向前移动，现在两只小老鼠已经出发了，我们只需要静静的等待就可以成功了。希望村民大哥不会发现我们的计划。和在杰杰和大老鼠达成协议之后，他们开始服从他，杰杰送给了他们很多奶酪，大老鼠们按照杰杰只是拖动箱子，并且要尽可能的靠近保险箱。老鼠钻到了箱子的底部，并开始把它拖向保险箱。正如杰杰担心的那样，村民们惊讶地发现他的箱子竟然莫名其妙地移动，村民立刻控制住了箱子。杰杰，箱子停了下来，也许我们需要找到别的办法。是的，那我们该怎么办？我有一个选择，我们可以给箱子装上轮子，这样整个箱子就会变成一个可以移动的汽车。这操作起来并不简单，但是我们没有别的办法，到目前为止村民还没有发现我们，我想我们马上就可以成功了。现在我要使用绳索移动到外面去，并给我们的箱子装上轮子，距离保险箱只有一步之遥了，并且我们已经成功的拿到了密码，最后的胜利一定是属于我们的。我需要小心一点，不能被村民发现，马上就可以成功了。太棒了，我把所有的轮子都装上，现在结束绳索我再爬回去。麦琪还在箱子里面等我呢，是时候该出发前往最后一步。
现在我们来到保险箱的旁边，但似乎还没有到达可以输入密码的位置。依然借助绳索的里面，我需要给保险箱输入密码。这一切看起来非常的顺利，到目前为止村民还是没有发现我们，是时候要输入秘密啊。没错，我们利用巧妙的方法获取村民的保险箱密码，成功的打开了保险箱。哇，全是钻石，我需要快点把拿走所有的钻石。有了这些钻石，我们将会变得非常富有。我的整个库存都装满了钻石，这很酷。我们赶紧离开这里吧。杰杰拿走保险箱里面的所有钻石以后，并且驾驶着箱子汽车打破了村民家的窗户，冲向了远方。麦琪，麦琪，我们要完蛋了。怎么了杰杰，你不要吓我。听我说麦琪，再过几个小时整个世界都将被毒水覆盖，所以我们必须赶紧跑。你在说什么杰杰，怎么会这样，我都还没准备好呢，我不想离开我们的家，我现在好害怕杰杰。黑麦琪，在灾难来临之前，我们不能放弃活下去的希望，要相信我们可以找到生存的方法。那我们该怎么做杰杰？让我们一起来解决这个问题吧麦琪。你可以看看周围的一切，这么美好的一个世界，这里的一切很快都会被毒水覆盖。哦杰杰，这实在是太糟糕了，所以你有什么计划吗？不用担心麦琪，我们家的地下建造了一个避难所。太好了杰杰，所以说我们有救了，让我们快点进入我们的避难所吧，我们现在只剩下几个小时了。你说的没错麦琪，我们的时间已经不多了，所以快点跟我走吧，你只需要拉动这个开关就可以打开书架。快看麦琪，这里面有个小密室。哇哦，这实在是太酷了，这里竟然还有一个隐秘的通道。是的麦琪，这是我提前准备的，这个就是通往避难所的入口。在我们下去之前，我必须提醒你，这个避难所已经荒废很久了，里面可能会很脏乱，如果你准备好了的话我们就走吧。快进去姐姐。哇哦，这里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大一点。是的麦琪，但是里面都没有布置什么生存物资，而且到处都是蜘蛛网。说实话这里的情况还不算很糟糕，所以我们要先打扫一下避难所，然后再开始布置生存的设施。好吧姐姐，我真的希望这个避难所可以保护我们的安全。这是我们最好的选择了麦琪，我们只有几个小时的时间了，所以快点开始吧。首先让我们看看箱子里面有什么。太好了，这里有我们生存所需要的所有资源，让我们将它们全都带上吧。好吧麦琪，所以我们的第一个任务就先将这些可恶的蜘蛛网清理掉。到处都是蜘蛛网。你说的对姐姐，这些蜘蛛网很烦人。很好，快要清理完成了。黑麦琪，你的边上还有一块，干得漂亮麦琪。如果整个世界都被毒水覆盖的话，我们可能要在这里面生存很长一段时间。不用担心姐姐，最重要的就是这里安全，虽然可能在这里会很无聊。你说的没错麦琪，而且我很喜欢你乐观的心态，但是我们也有可能要永远待在这个避难所里面，因为我们不知道这场灾难会持续多久。好吧麦琪，让我们继续改善我们的避难所吧。哦姐姐，我们已经在这里待了好几个月了，我们要不要出去看看？但是外面可能还很危险麦琪，那些毒水可以会伤害到我们，但是我还有个办法，或许我们可以穿上防护服，它可以保护我们的安全。那我们快点穿上吧杰杰。这是给你的麦琪。好吧，让我们赶紧穿上防护服然后出去看看吧。所以你准备好了吗麦琪？快走吧杰杰，我已经等不及想要出去看看了。但是我们不能在外面待太久麦琪，因为我们还不知道防护服能坚持多久。不要再浪费时间了杰杰，我们快点出去吧。说实话我现在已经开始有点害怕了，你觉得外面现在安全吗？不用担心麦琪，马上我们就知道了，奥侯我们的家已经被彻底摧毁了。哦天哪杰杰，现在整个世界都被毒水覆盖了，所有的生物都被毒水砸掉了吗？不用担心麦琪，或许他们也找到我们和我们一样的避难所。我很高兴我们有防护服，说实话当我看到外面发生的一切之后还是非常难以置信，这场灾难实在是太可怕了。太好了杰杰，有了防护服这些毒水根本伤害不到我们。是的麦琪，我们现在很安全，但是我不确定防护服可以坚持多久。等等等等等等，有点不对劲麦琪，我们现在必须赶紧返回避难所里面，我们的防护服好像要坚持不住了。快点跑麦琪，快点进入避难所。小朋友们，我和麦琪现在该怎么办？希望下期视频我和麦琪还活着吧。